家好，我们今天接着讲课程。上几次讲了这个博客的一个分页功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啊，先把这个项目运行起来。就是有时候你的内容多了，你肯定是要分页的。然后你不可能全部都显示在一页，是吧？这样别人阅读起来也很累。好，那这里下一页啊，你可以分页，每一页显示多少篇文章可以自定义。那么我们就来看看，跟着这个书上走，它是建立一个基于类的视图。它是告诉你为什么要建立使用这个基于类的视图，因为它可以组织这个代码，比如说这个 HTTP 方法 get post put 可以替代这个条件分支吧。然后呢可以使用多重继承，然后创建一个可重用视图，重用的一个视图。然后呢这里使用了这个混入，也需要了解这个 mix in， 这就是混合混入的意思。那么使用一个类似图到一个文章列表它是怎么用的。这里呢是要你编辑这个 views 的文件，在这个应用博客程序里面，首先用 class 这个关键字，然后声明它是一个类似图，然后呢从这个库里面把它引入这个列表视图，引入以后放到这里面来，实现一个继承关系。然后呢就配置对应的一个属性，然后我们来试一下。首先得找到这个 views， 然后呢在这里面写一个 class， 声明它是一个类似图。哇，这个 AI 太智能了吧。AS 是我直接按 tab 键就行了。我现在看就把这个 views 点 list 不要了。然后这里面鼠标放上去它会自动识别你导入上去，你点导入是点这个 generic， 就是通用的一个这个 列表视图，然后点一下，那么它就会从上面，这上面就会给你导入进来。然后呢这里面给它格式化一下， query set 就是查询的数据集，就是你查询回来的返回的一个结果，从数据库是从文章这个模型里面所有已经发布的所有的文章，就把它获取到来存到这个变量里面 query set 这里面。然后呢定义了一个上下文的一个名字，也就是通过 post 呢就可以取到这个上下文里面的东西，这就是它变量。然后这里呢就定义了一个模板，它是这些数据渲染到哪个模板上去，这里就定义到它了。然后分页呢是两页数据，就等于是像这种直接配置的方法，把你需要那些功能啊就直接写在上面就可以了，很方便，不用你去写那么多逻辑。上下文，这个上下文的变量名称，这个应该是他们把它放在上面会好一点。这个是模板文件，这个呢就是指定分页参数，这个也没有啊，这个还是默认指定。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书上，它这个是 query set 啊，也是一样的，所有已发布的上下文，上下文的名称就是通过这个 post 就可以找到这个，然后
paginate by 商，就是商业，只要是商业页，三个数据为一页，这个你个人啊，商业页两页好，这都，然后呢也是一样，一个模板的地址，模板文件地址，然后指定模板文件地址，然后最后是一样的，要指定路由，我们用了自定一个模整去渲染页面，使用了一个 template 内这个一个属性，如果你不能看见一个默认的模板，这个一个 list view 将会使用 blog plus 使用这个会默认啊，如果你没有这一个默认，它会用这个默认。现在设置路由文件，编辑路由文件，博客的应用程序，然后添加个新的路由规则，使用下面 post 的 list view 这一类，现在是这里。然后在这个路由这里面，我们添加一个新的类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注释，然后把这个按 Ctrl 加 D， 它自动复制样下来。然后呢，我们这里就是应该先把那个拿进来啊，这个 post， 我们得把这个复制一下。粘过来，要 add view， 因为它是类似图啊，类似图它有一个 add view 方法，就是把这个类啊，把它变成一个视图。那么这里面呢，因为这个是 views 已经导入进来了，所以说直接找这个类，这个 views 下面的这个 post list view， 把这个拿进来。然后我们再 Ctrl 加 S， 然后我们再来看，再把它这个删掉它，也是可以的。那么这个就是商业了。这里为什么这个分页的没有呢？因为在分页里面，你传的那个分页器的对象不对。我们原来这里面传的呢是，我们来看它这里说的是这个，列表的这个模板页，文章列表的这个模板页，也就是这一个。这里面我们传进去的一个对象是什么？这里面传进去的这个分页器的对象呢是 post， 这 post 是哪里来的呢？是这里面指定的，也就是上一个。post list 对吧？就是这个，就是其实你那边能用的，只是因为你这个把这里面的东西传进去了。那因为你现在用的是类似图呢，它就没有这个概念的说法了。那么这里面呢，就应该是它有一个类似图，它有一个自带的。对 page obj， 把这个页面对象给它传进去。这里也是一样， page 对象给它传进去，就是说这个 page obj 是它这个类它自带的，它这个里面这里面有个字，它这内部自带的分页器的对象给它传进去，因为你这里没有嘛。看到没有，你这没有指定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刷新。它就有了，看到没有，它就有上一页下一页，所以
所以这里很关键啊，这个地方很关键。如果你不是用类似图的话，那你就要用这个传进去的是什么，就是什么，这个，对，就是这个，因为你传进去的就是这个东西，就要用这个。这个呢就是这个东西呢就在这里面用，比如说我看一下，写一个段落，然后呢你写 post 是点 count，就是你的这个所有的数据有多少个，总共有多少篇章，共计有多少，篇章，然后呢再来刷新，共计有两篇文章，看到没有，这里有三篇，这一页有三篇，这一页有两篇，对啊，然后把这样包起来，这样就会更明，更然后呢这里就出来了，所以说它这个就有起的这个作用。那我们定义的这个上下文的变量，就是说白了就是这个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，它这里呢也就是说，如果说你传这个配置这个参数进去呢，它会找不到。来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如果说你这里面传了一个，现在只有分了两页嘛，只有 五条数据，如果说你传了个四进去呢，那么肯定是第四页，那它肯定就会报错，所以它这里面类方法虽然方便是方便，但是呢，它在针对这种异常处理方面就稍微，处理异常，我看看它 AI 能不能给我写出来。Get context，Paginator，这里也是一样啊，Paginator，应该这个也是一样，要把这个放到上面去才行。它这个呢就获得 context 这个调用了父类的一个方法。把或者参数传进去，来，我们把这个放到外一层，上面那一层去。这个是传进来的一个分页的，然后我们再来试一下，我们这个时候。如果再把它传这个参数，我们看试一下，一样的，哎，它这个一样的拿不到啊，一共有多少篇？那如果配置，那你少写这个嘛，我们搞个四呢？哎，它也是一样啊，所以说这种方法。并不能解决啊，他这个方法还是不行，解决不了这个异常的问题。黄老板，
删掉它。所以这个这种类似图呢，它方便是方便，配置两下就可以了，但是对于异常处理这一块没这么友好。然后在后面就是说，推荐文章使用这个邮件的方式推荐，然后呢就后面允许用户分享文章通过邮件，我们将会需要什么？建立一个表单为用户，建立一个表单给他们名字，然后他们的邮件地址，和一些可选项的一个什么，可选项的一个注释，建立一个视图，然后添加一个路由，创建一个模板，然后后面就是怎样把这个文字通过邮件的方式分享出去，后面这个我们再讲。反正这个就是用类似图，它配置方便，但是在处理异常方面不是特别好。我看看那 AI 能写一下看看啊。处理异常分页的情况，我看了一下内容。我们再试一下，不行，重启一下。它虽然是重写了这个方法，或者上下文对象的方法，那我看一下，那么它返回了这个方法，我们再用这个把不用把那只的看看，用这个看看，因为你重写了，我们再用这一个。为什么不行呢？因为它是默认使用这个日期的这个带有日期的这种方式，也就是说只有在列表这一页，列表第一页第三页还是不行，所以说用这个还是有缺陷。问过怎么手扭，怎么测试，没问过。然后我们给它改过来，改成。你认为你的手法是对的吗？配件，我见。这个还是基于类似图的这种。那你上次也是这样的，你上次也没问过邓紫棋呗？如果想用这个，不要跟我说别的。首先，你要先确认你的测试手法是对的，这是基本要求。帮把这个换回来，用它还原来这种。你在做测试之前，你们要先确认测试手法是对的。这种方法是这个方法里面就写了有这个异常的情况，这种基本的流程吗？写的，这种会详细的。你测试了不知道怎么做，你再去做吗？如果写这种方式的话，这里要改一下。确实要做，我刚刚说的是两码事，我没有说不要做啊。我说你做之前，你要先确认怎么做啊。
对不对？你要不知道怎么做，你怎么去做呢？这个就像包大衣一样，你没有做包住自己，那怎么包呢？重启一下，是不是？重新拿100个，找邓紫棋确认了怎么做之后，直接做测试，告诉我结果。你说那个，你说那个要扭一拳半，应该是错的。我每天要求他扭一拳半，听明白了吗？各有优，这种用这种试图的方式，你就是可以五的话，他也不会报错，他会自动给你。我只要把这个给改一改就行了。Return posters。那么在这里面应该可以拿到这个 posters 了，为什么？Post 十 ，Post 点 ，PageNator.com， 我看一下是不是要这样子，要加上这个，总共有多少篇文章？哎，有了，这种方式比较好。它既不会报错，它又可以把那个多少页显示出来。有本页总共有五篇文章，应该是总不是本页，应该是数据库里面总共有五篇文章，总共有。如果是用那种方式，就是本页。page posters 点 page， 哎，看看它的 AI 这个方法有怎么样，有什么用？零篇，那是不对的。点 page。总共有，它其实就是个计数的。总共有多少篇文章？总共有五篇文章，对的，两篇加三篇。好了，就这样，就测试到这里。用这个方法会比较好点，只能拿到个总数。你如果想拿到当前页的话，就得另外，用别的那个视图方式，用那个类似图的，用这个类似图的方式就可以拿到当前页有多少个。好了，拜拜。我看一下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还是一样的，欢迎扫码，拜拜。暂停一下。